各位看官，您现在看到的是我们防爆电磁阀。防爆电磁阀是特别设计适用于传输易燃易爆介质或专用于爆炸性危险场所的特殊电磁阀系列产品。不同的环境和流体应选择不同防爆等级的电磁阀。我们来看看防爆电磁阀的特点。其线圈外壳不但具有承受气体爆炸压力的隔爆作用，而且对气体爆炸能量传递具有阻滞作用，其安全性能更高。另外，防爆电磁阀工作寿命长，均为长期工作制，其线圈允许长期通电工作。接下来，我们来看看防爆电磁阀参数，其防爆等级为 CT6， 常见款2位5通，电压 AC 200伏 ，DC 24伏。